大家好，今天要跟大家分享调音基准音。那一般呢，我们在做调音的时候，我们会用实际音高，也就是钢琴上面的拉或是降西，来作为调音的基准音。那如果换算成萨克斯风上的音高的话，如果你是 soprano 或是 tenor 降 B 调乐器，就是你们的还原西或者是 do。那如果是降 E 调乐器 alto 或是 baritone 萨克斯风的话，则是你们的升发或是 so。那至于要用哪一个八度来调整呢？我的建议是，我们都调整没有加高音键的这个音。那如果这个音调准了之后，我们可以再吹高一个八度的音去试试看它的音准有没有差别。通常的话，高音的音高会稍微偏高一点点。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利用我们的口腔技巧或者是一些辅助键的方式来让我们的音准达到一致。好，那这个建议就给大家参考，大家以后练习的时候可以多注意一下哦。